你必须学会放下的，不只是紧张关系而已，还有临终者。如果你攀援着临终者，你会带给他一大堆不必要的头痛，让他很难放下和安详的去世。有时候临终者会比医生所预计多活几个月或几个星期，经验到深刻的肉体痛苦。龙雅阁发现，这样的人要放下而安详的去世，必须从他所爱的人听到两个明确的口头保证：第一，允许他去世；第二，保证在他死后他会过得很好，没有必要为他担心。你知道，常常你最大的敌人呢，不是你的仇人，是你最亲近的人。有两个，有两位修行很好的人，他们临走的时候啊，想要坐起来，想要坐着走，眷属恩是不肯，所以这样子的话呢，常常是最亲近你的人变成最扰乱你的人。还有呢，就是我们刚才说，我们应该在这个临终者的前面啊，向他沟通，跟他说一些事情，但是千万记着哟，你忏悔也好，沟通也好，解释也好，千万不要说我舍不得你。你假设说这句话的话，等于固执的攀援，他舍不得走。所以你要让他能够放下而且安详的去世，第一必须要保障，就是说你该走了，你安安详详的走。第二个就是跟他说，你走了我一定会好好活下去，你放心好了。我们人间的这种人世间还活着的情啊，是一种当人要走了，已经要离开了，他这个情是另外一种。所以千万不要把攀援纠缠搅在临终者想要离去的时候。我们唯一可以做的使他放心的，就是让他安安详详，没有牵挂。就好像我们好比说我们的儿女长大了，他们要结婚，那么你对于儿女的祝福是什么呀？千万不要说你要结婚了，我好想你哦，我深舍不得你，我这怎么样，我以后怎么过呀？你说这儿女结婚结得痛快吗？心里牵肠挂肚。你怎么说？好好的一世一家，把你的家庭做好，夫妻百年偕老，我会料理我自己的，你放心。这个是不是最爱的表现？而不是牵扯着，哎呀，你这一走了，我就这么以后没法办了。多少人在他亲人死的时候，滴滴叨叨，哭哭闹闹。你不能走啊！你要走的话，我怎么活下去啊？你说他怎么走得好？并不是爱他。真正爱他，就跟我们真正爱儿女，希望儿女他们夫妻间过得非常之好。放心，做父母的我自己可以管我自己，我可以照旧生得好，很好。你好好把你的家庭做好，不要挂念我，我会活得很自在的。这是真正爱一个人对这人说的。所以我们记得
我们不要做我们亲爱人的敌人，我们要做我们亲爱人最可以帮助他的人。好，底下请看倒数第七行中间，许多人虽然丧失意识，但事实上知觉作用仍然存在。所以我们千万不要骗死人啊！人死了以后，当医生宣布他气柱脉停脑死，这个脑子是生理的脑子，他还有个心理的脑子在，他躺在那儿说不出来，看不见，什么都不知道，非常灵敏。所以有许多人以为他死了，那么做出一些事情，说出一些话，会让这死的人非常的伤心。所以好多事情我们要把死人还当作活人的待，尤其是在八个钟头之内，这个八个钟头之内他清清楚楚。所以关于这件事情，我对于死后捐赠器官，我非常保持保留的态度。我的一个朋友，他们夫妇两个都听我讲，那么因为他们年龄跟我差不多，起先嘛我们彼此称大嫂，后来他听我讲嘛，他就叫我老师。他死了，他临终的时候呢，我赶去了，赶去了，他先生告诉我，他说他已经进入昏迷状态啊，你要去看看他吧。我说好，我就看他，我就叫他什么什么大嫂，我叫我的名字，我来了，毫无动静。后来我一想，他最后他叫我老师，我说我是老师，眼泪流出来了。那时候已经是完全没有知觉了，医生已经宣布没有了，但是我一说老师来了，你叫我老师，我来看你，这眼泪立刻流出来。所以我告诉他先生，我说不要动他，他视觉还在，但是遵照他的遗嘱，就是把他眼角膜捐赠。我很心疼，但是我没有办法。所以这一个我特别的画出来，许多人虽然丧失意识，但事实上知觉作用仍然在存在。我们现在对待死人非常的残酷啊，中国旧式的这个对待死人的方法非常仁慈。我记得我的祖母过世的时候，在家里停三天是不入棺材，那棺材已经都一遍一遍油漆，已经三年了，从它摊下来就把棺材做好，每一个月上一道漆，所以等到他死的时候停在那儿，停在地上，这个普通我们在古书叫义则呀，就是说不让人怎么说呢，不要背着床走，所以一块搭起来的板子，整整等三天，等三天以后把它关进放在棺材里。我们现在呢，大家都知道，在医院里头，医生说宣布死亡，完了立刻就抬进冰库，很残忍的，他完全清楚。所以也是我的一个听我讲的人，这个女孩子，她的父亲走了，她的母亲是非常虔诚的基督徒，就认为人死如灯灭，可以走了，她就陪着她的父亲走，她就清清楚楚听到父亲说，不要把我搁在冰库里，不要把我供，求求你不要把我搁在冰库里。但是有时候你不是他的家属，尤其是宗教信仰不同，习惯不同，你几乎是没有办法，眼看着这样没有办法。我有时候求
好比说我的至好的朋友，我说让我们来守他一下好不好，他们用异教徒的眼光看我，当时你也没办法说什么。所以现在我知道有很多，尤其是这儿据说啊，医院里头就说人走了以后，我们至少希望把他留8个小时，他意识还存在，所以我们能够，他要信佛的，甚至于他信基督教的或者信回教的没有关系，这时候就是让他安安静静听佛号，或者是讲这个 Bible 的啊这个道理，那么或者给他讲一讲什么东西，设置听佛号，你们会慢慢的感觉他整个眼睛嘴脸整个变得非常祥和，甚至于非常的快乐走。这证明什么？证明他在这些时候他意识都就存在，否则我们把他推到冰库里头，好残酷啊，好孤独啊。所以我们尽量想办法啊，尤其是信佛的人，就是在这个临终的亲人朋友临终的时候，保持他至少8小时。所以我在我的遗嘱上头，我给我的朋友跟我的儿女立的遗嘱，我说希望你们给我24小时，最好是48小时的这个时间，然后把我火化。所以很多人谈起捐赠器官，这是非常大的慈悲心，因为有用东西还能留下来，这是很好的。但是这不是出于他自愿的话，是家属来给他做，或者是即使他自愿没有跟他说，这个会很痛的，把别人以为死了就不痛了，不会的。所以他心甘情愿的，这个大慈悲心不得了，知道痛我愿意捐赠，那么他在那个痛的那一些时候，他知道这个遗体留下来还可以帮助一个人眼睛复明或者心肺怎么样，他心甘情愿的，这是了不起的，很了不起的，他的下生啊那是很大的成就，大慈大悲。但是不告诉他，不警告他，而是大家一窝蜂的捐赠器官，结果他在不知道的情形之下，而他起了嗔恨心，他会堕下三道的。所以这个嗔恨心、贪着的心在临终的时候都不能够起。所以我们说希望临走的人没有攀缘心，能够放下安详，这就是说他的贪念、他的嗔念全都没有。我最伤心的是我的一个非常尊敬的一个朋友，那时候我自己不懂，他死了以后一年，大家把他从冰库里拿出来，眼睛睁着，嘴张着，一脸的嗔相。他学佛学了几十年，看着真是好心痛啊。所以我后来我一直跟人说，我说他们走，我说家属你们不管是信什么教的，我说大家不许哭，不准掉眼泪，不准有任何声音。他不信什么，我说我们就静静的坐在那儿看着他，我说他有知识的，他有意识的，他不但有意识，而且他的意识比我们聪明，有时候我们心里想什么他都知道，所以这一点关系非常的重要。
等到我们知道的时候，我们才后悔当年为什么我们不给我们的亲人也这么做。同时我刚才不是跟诸位说吗，我的两个朋友丈夫死的时候以前要求回家，太太不干，太太病危的时候要求回家，儿女不干。我就说将来我的亲人要要求回家，我一定要求医院把他送回家。为什么不干？因为我们有个习惯，觉得这个人死在家里头很不吉祥的，或者是自己害怕，或者是怕担沉重。人最舒服是死在自己的床上，自己睡惯了的床上，他才觉得安全，觉得这是自家。而且呢，人在临终的时候他会看见很多的景象，这医院里头太多的东西了，太多太多的东西了。所以我说那个除夕晚上我去给我那个朋友送终的时候，连我的先生都禁止我，他说今天是三十夜，这阴气最重的时候，他是临死的人，医院那么远你跑去对你非常不好。我说这最后一面了，我要去，那是阴气重得不得了。你在听他给他插管子的时候那种惨的叫，所以我觉得临终这是我们对于人对于朋友唯一能够做到的事情，我们尽量使他放下，使他安详，使他觉得安全。所以对我们的亲人千万注意，真正爱他保护他，是让他安详的走，没有挂碍的走。现在我们看第238页第一段，不仅是临终者本人，还有他的家人都应该学习如何放下。临终关怀运动的一项成就是帮助全家人面对悲痛和对于未来的不安全感。有些家庭拒绝让他们亲爱的人离开，认为这么做是一种背叛的行为，或者是一种不爱他们的象征。聋哑格劝这些家人想象他们是在临终者的位置上，想象你就站在一艘即将起航的游轮甲板上，回头看岸上，发现你所有的亲友都在向你挥手再见，船已经离岸了，你除了离开之外别无选择。你希望你亲爱的人如何向你说再见呢？在你的旅程中怎么样才能对你帮助最大呢？你们现在很少坐船了，我们上飞机也没有人看到飞机动，只是在那关门口再见，一路平安。我曾经在船上去送船，我曾经也坐船离开过。那个在你送船的时候看见那个船慢慢慢慢的离开，你非常爱他的话，你是心酸酸的。假设你对他感觉是个负担的话，你心里是一种解脱的感。这个在船上的人同样有这两个感觉，他对于送行的人，假设他真不在乎的话，哎呀太好了，我走了，可离开了。假设对于你很喜欢的人，你也是心酸酸的，但是船已经走了。所以无论是别离也好，生离也好，死别也好，有一样东西很好的，就是人的记性很容易忘记，无常啊，连记忆都无常，所以慢慢慢慢的就淡了。所以有许多恋爱失败的人跑到我这儿来哭诉，我这一辈子不会再爱了。我说你放心吧，
明年你要遇见另外一个冤家，你照旧爱。那不可能了。我说可能的。他说你怎么会这么说法？我说因为记忆力也是无常的，所以能够把这些伤在这个最伤心的时候自己想想，无常，一切都无常，所以我这个伤心，我这个痛苦也会无常，不要太伤害自己了。同时千万不要给临走的人太多的悲哀，太多的牵肠挂肚。我们能够坦然，可以使走的人也更能安心。请看本节最后一段。有时候人们问我，我应该怎么样对我的小孩提及亲人的死亡呢？我告诉他们必须敏感，但要说真话，不要让小孩认为死亡是奇怪或可怖的经验，让小孩尽量参与临终者的生活，诚实地回答他可能提出的任何问题。小孩天真无邪，能够替死亡的痛苦带来甜蜜、轻松，甚至是幽默。鼓励小孩为临终者祈祷，让他觉得他能够提供实际的帮助。在死亡发生之后，要记住给小孩特别的关怀和感情。孩子们不懂死亡，孩子们尤其是对于离自己相当远的，不是自己父母啊，好比说祖父母啊，或者是其他不是像父母那么接近的人，有时候小孩子在这个对于临死的人常常有很大的帮助。好比说我一看见小孩子，不管是谁的儿女，自己心花就开了。所以我想，我说我将来要开个幼稚园，专门收小儿女。你看那小孩子，你看他天真无邪，你觉得呢？所以在临死的时候，让一个孩子不知道死亡的可怕，让他去到那儿搅和一阵，这对于临终的人反而是一个帮助。可是不要让孩子看到他死亡。然后呢，对于孩子，他知道这一下就没有了，这个人以后没有了，要对于孩子好好的解释，告诉人有生就必定有死，所有的都会这样的，从小到大，从大到老，从老到死，这是一个自然的过程。所以刚才就是让你来向什么什么什么人道别，因为以后你慢慢会看不见他了。所以我们活着的时候，我常常说，我说我不愿意进老人院，因为进老人院你整天看见的都是你忘记了自己的岁数，但是结果你一看，哎呦，我将来就要这样，不用将来，原来我跟他一样。人家说相看两不厌呐，只是越看越讨厌。所以父母除非他自己愿意，你可不要往老人院送他。我曾经去过老人院，看着这个老人呢，你看着我，我看着你，都已经在半痴呆状态中，完全没有表情，一点生气都没有，看着真可怜。所以做儿女的，假设可能的话，熬一熬嘛。所以家里有很多人父母很老，叨唠念叨，哎呀，烦得不得了。我说忍一忍吧，忍不了几年了，很快的啊，就让他叨唠叨唠，让他糊糊涂涂的骂骂你，你挨骂也没有多久了，不要将来后悔。假如我们有从前的时候，就那你孙儿孙扰妻，你是小孩子过来，他无知，完全无知的天真的，他来跟你说一些话，他甚至问你就要死了，他
他说这句话非常高兴的样子，很好啊，没关系的。但是不要让孩子看到临终的那个凄惨的相。走向安详的死亡。当我回忆起在西藏所见过的死亡时，对于许多人都是死在宁静和谐的环境中，深受感受很深。这种环境常常是西方所欠缺的，但我最近20年的亲身经验显示，只要有想象力还是可以创造。我觉得在可能的情况下，人们应该死在家里，因为家是大多数人觉得最舒服的地方。佛教上师们所鼓吹的安详死亡，在熟悉的环境里是最容易做到的。对，你看到没有，这就是刚才我说的，也就是可以说经验的那对夫妇死在家里是最好的。于玉贤就死在家里，所以我最后看他是在家里看到他，他的太太很勇敢，把他搬回家，到最后临终搬回家。我们底下看239页第二段的最后一句话，能够启示人们把死亡变成一种神圣的过程。我们无论是我们自己死，或者是看到我们的亲人朋友死，我们要有这种能力，这种智慧啊，启示人们把死亡变成一个神圣的一个过程。这件事情不是容易做到，我们从现在起就先心里有这个准备，这是个很神圣的过程。为什么我们对于生那么样的惊，那么样的喜，为什么对于死亡这么样的怕，这么样的诅咒它？有生就有死嘛，而且死这个地方死了，它另外地方生来，它不是死了就没有了，它走上另外一个旅程，就好像它很可能调职了似的，调任了。在他调任的时候，问题是你让他被贬还是让他高升，是看你平常的自己的准备，还有你亲人对他的这个态度。假设说我现在我这个死，我死得非常的庄严，死得非常的神圣，这一个东西是一个最神秘同时又庄严的一个过程，你不会悲哀的。无论是要死的人还是送终的人都不会悲哀的。所以我们知道庄子的太太死了，死了以后庄子大哭。所以刚才少空问我说人生三大不幸，我说是啊，人生三大不幸是少年丧父，中年丧妻，老年丧子。所以庄子在中年的时候丧了妻，他大哭，哎，哭完了以后他想想没什么可哭的嘛，于是他就唱起来了。他唱起来得有音乐呀，他就拿着个盆，就敲着盆，一边敲着盆一边唱。这就说我们普通说一个人丧气有骨盆之忧，就是点出于这个。人家就来问他说，你太太死了你为什么不哭，你还这么高高兴兴唱歌？他说我刚才也哭过，我后来想想他现在好舒服啊，我应该庆祝啊。这是庄子认为生者祭也，死者归也。我们活着是借这个身体啊，借住在这儿，当借住的这个东西又不避风也不避雨，而且整天
这儿通风，那边漏雨，墙也要倒了，这个空气也不流通了，该搬家了。对于应该搬家的这个人，我们要庆祝他。所以我就说，我住了这个房子住了80几年了，我总算把它保存的还不错。但是假设说我一旦我现在走了，诸位不要难过，我换个地方我会很高兴的。那么所以我那时候说，我说我将来是死在讲堂上，我希望我死在讲堂上。我说你们大家都不要哭啊，一哭就我就乱了。我说你们就替我念佛号，甚或至于唱歌。结果一个小姐站起来，老师你要那么死我好佩服你，那多么庄严多么美丽啊。我说好极了，记住你的话啊。所以你能够，我就是真希望自己，假如说有你们诸位在，我突然间我说对不住，我要告别了，把头一低死了。你看这多庄严多美丽，是不是？所以人生再也没有比这更好的了。所以我们知道这个了以后，回头看一看，有小孩子就会有老人，小孩子本身就是一步一步步向死亡，死亡有什么可怕的？现在看底下下一段。当一个人已经很接近死亡时，我建议你要求医院人员少去干扰他，同时不要再做检验。常常有人问我对于死在加护病房的看法，我必须说，在加护病房中很难安详地死去，而且无法在临终时做任何修行，因为在此处临终者完全没有隐私可言，监测器接在他身上，当他停止呼吸或心跳时，医护人员就会用人工心肺复苏器来急救。死亡之后也没有机会像丧尸们所开示的让身体一段时间不受干扰。我们对我们的亲人啊，一定要注意这个。我的老师陈上师走的时候，我在台湾出不来，我知道他被送到医院去了，所以我那时候因为远在台北，我做不了什么事情。当然这儿的朋友旧金山的朋友，为了免除关系，非把他送医院不可，所以我当时就给西方的一个省、东方的一个省两个消息，西方的省沈乃轩，东方的沈沈家珍，我说我正在这办理出境，那时候台北很麻烦呢，你这出境要7天才批准。我说我正办理出境，我希望你们两个人都能够赶到旧金山，我也来。我说我们三个人无论如何跟医师、跟他的弟子、跟他说，我们三个人用我们的合起来力量把他抬回他的官房。我说我愿意日夜守着他，看着他走。我说这是他的愿望，我说我们做弟子的尽最后一分心，可惜没做到。到第五天，我是加紧托人情，第五天出境证下来了。当我拿到出境证的时候，美国的电话来说上师已经走了，我把机票也退了，什么都退了。我先说你得奔丧啊，我说奔丧奔谁呀？我主要的是要看着他临终，陪着他走完最后一段路，算我报师恩。现在我去分他的财产，分他的骨灰，分他的舍利子，我说都不是，这些都是有形象的。我说他的法身已经给我留下来了，他给我传的法，他是写作，
都是他给我的。所以我那时候一心一意就是想把最后这几天让他安详的走。后来人家跟我说，他希望把这些管子都抽掉，没有力气了。果然像我所想，我是将心比心。所以我说，不要死的时候给我这儿也插管子，这儿也插管子，这儿也割掉，那儿也弄起来，一大堆的管子缠着我，不要。所以昨天我跟律师姐说，我说不要给你哥哥做任何的东西，刻切，已经是这些末期了，就让他安安详详、自自然然、庄严的走掉，不要让他再受罪了。那种受罪，那是亲属的非常的自私，觉得自己不这么做会被人家说不孝顺，他不知道多痛苦。我一个朋友死的时候，到临终在加护病房，他提到加护病房给他抽痰，他已经是连举手的力量都没有了，但抽痰的时候他拿把拳头举起来打护士。等到完了躺下来，我紧紧握着他的手，他说 My God, My God,我知道多痛苦，所以我前两个月我立的遗嘱不是凭空立的，因为我看过送终的太多了，所以我希望我们体恤亲人或者朋友，尽量的让他很庄严、很安详、很快乐的走。请看下一段。如果能够的话，应该告诉医师，在病人回天乏术时得到临终者的同意，把他安排到单人病房去，拿掉所有的监视器，确定医护人员了解和尊重临终者的意愿，尤其是他不想被用复苏器急救的话，也要确定在人死之后不要让医护人员去干扰，越久越好。我看到过用电打击心脏让他复活，打针用各种的方法让他复活起来，明知道这个人没有办法了。我有一次很生气的跟他们的儿女说，我说你们好不孝啊，为什么不让他平平安安的走，为什么对一个已经没法救的人让他受这份罪，太不孝了。我说你们以为在尽孝，不是啊，你们是在自私，不可以的。我希望你们将来对付我不要这样。请看240页。当一个人确实已经到了临终的最后阶段时，你也要确定停止一切注射和侵犯性的治疗，这些会引起愤怒、刺激和痛苦，因为诚如我将在最后面详细说明的，让临终者的心在死前尽可能保持宁静是绝对重要的。再提一下，大多数的人都是在昏迷的状况下去世的。我们从平时经验学到一个事实，昏迷者和临终病人对于周遭事物的觉察可能比我们所了解的来得敏锐。有许多平时经验的人提到神识离开肉体的经验，能够详细描述周遭的事物，甚至知道其他病房的情形。这清楚地显示不断积极地对临终者或昏迷者讲话有多么的重要。要对临终者表达明确、积极、温馨的关怀，持续到他生命的最后时刻，甚至死后。所以这就是他很慈悲啊，一再地告诉我们，告诉我们临终的人神志昏迷了，不是他是一无所知，他比我们还敏感，比我们知道的还更多，甚至于
除了圆觉通以外，他好多神通都具足，我们心里想什么他都知道。所以不要骗死人，当然更不要欺负死人。所以许多做儿女的，尤其是有钱的人，这个父母刚刚咽了气，大家就在他跟前争起财产来了，他清清楚楚，他很难受，非常的痛苦的，所以千万不要这么做。我寄望于这本书的是让全世界的医生能够非常认真地允许临终者在宁静和安详中去世。我要呼吁医界人士以他们的善意设法让非常艰苦的死亡过程尽可能变得容易、无痛苦和安详。安详的去世确实是一项重要的人权，可能还比投票权或公民权来得重要。所有宗教传统都告诉我们，临终者的精神、未来和福祉大大地依赖这种权利，没有哪一种布施会大过于帮助一个人好好地死亡。这种布施可以是最大的布施，我们千万不要认为这个人死了我们就可以欺负他，可以不管他，他还在我们左右，同时他也影响我们的情绪，所以我们最后对这一个人的慈悲，即使他是十恶不赦的人，他是我们最大的敌人，我们最后向他做这个布施。我想现在在台湾已经有了，有的医院就说这个特别是末期的炎症的病人不再给他任何的救助，就给他搁在一间房间里头。但是一个问题就怎么样呢，这间房里住的都是这种病人，这个不好。所以我们更慈悲的时候当然把他接回家，不得已的话也给他另外一间房子布置得非常好，那么家里人尽量陪着他，好像他在家里一样，不要再给任何的药、任何的打针，什么都没有，就让他在那儿慢慢的走。好，现在我们看下一章，第十二章，慈悲如意宝珠，请翻开242页。关怀临终者可以让你悲切地察觉到不仅他们会死，而且你自己也会死。太多的迷障让我们忘了自己正在迈向死亡，当我们终于知道自己正在迈向死亡，其他众生也跟我们一起迈向死亡时，我们开始产生一种燃烧的几乎心碎的脆弱感，感受到每一个时刻每一个众生都是那么珍贵，从而对一切众生产生深刻、清晰和无限的慈悲。对，这一个东西，我们是分分秒秒在老去，分分秒秒在走向死亡。死亡的不是已经死亡的人，我们都在走向死亡。当我们自己也知道在走向死亡的话，我们会感觉到这个人生啊，这条命啊，这个身体啊，原来这么脆弱。你能够有这种感觉的话，我们甚至于舍不得杀死一个蚂蚁，更何况你去杀人，更何况你去诅咒别人，然后你才觉得我们活着的每一口气、每一个呼吸、每一个脚步、每一个动作都是那么珍贵。我现在我四肢都能动，我五官都能听，我脑筋还会想，即使腿疼一疼
我感觉自己好幸福，我好宝贵，这个还有的几年几个月，也许是几天，我不知道，但是就在这一段时间里头，我珍惜自己，不敢浪费我的生命，我也珍惜我跟所有的朋友的缘分。与其将来死了以后舍不得，不如现在活着的时候大家舍不得一番。所以母亲对儿女，儿女对母亲，夫妻间，兄弟朋友间，大家珍惜相聚的这一刻，能够珍惜相聚这一刻，比死了以后来怀念好的太多太多了。能够这样的话，我们想到自己的死，没有一样东西放不下，我们都会死的，我们只要想到自己死的话，天底下的事情没有放不下的。当我们想到我们的朋友，我们的亲人，任何一个人死，对于他们的过错，没有一件事情不可以原谅。所以当我们非常失意的时候，非常烦恼的时候，自己想想，假设我下一步就死了，我在乎吗？我们对于家里人、朋友，甚或是一个敌人，我们想想，假设他明天他就死了，我对他还有什么记恨吗？你这样在物质方面想到自己的死，情感方面想到对方的死，你都可以放下，都可以原谅。于是天下没有解决不了的问题，天下也没有可仇恨的人。这时候呢，你只是对于还活着的，还跟你有缘的，你还可以帮助的，尽量的爱他们，尽量的替他们解决问题，尽量的跟他们在一起，这才是真正的慈悲。请往下看四行，把你的心完全开放，感觉生命无常的威力，会让你发起包容一切而无忧无惧的慈悲心。这个慈悲心能够让那些诚心帮助人者的生命充满力量。因此直到现在，我所谈的对于临终者的关怀可以归纳成两点：爱和慈悲。慈悲是什么？慈悲不只是对受苦者表达怜悯或关怀，不只是了解他们的需要和痛苦而已，它更是一种持续的和实际的决心，愿意尽一切可能来帮助他们缓和痛苦。如果慈悲不付诸行动，就不是真正的慈悲。我们不要老嘴里头说慈悲，哎呦我好难过呀，我好不要付诸行动，付诸行动，一个眼神，一个手势，一个握手，一个拥抱，一个关心，这就是慈悲。不是整天说哎呀我好担心呐，哎呀我好这样，不要说。人很敏感的，人很知道你对他有多么的关怀，你见到他有多么的喜悦，你多么愿意跟他在一起，这一些东西就是爱和慈悲。世界上最需要最需要的就是这个东西，其他都是假的。我们真心爱一个人，我们真心的慈悲，希望他快乐，希望他安全，希望他感觉无畏，这样的话最大的帮助就是给他爱，给他慈悲。假如我们
对于其他的一切无关紧要的人，我们都发起慈悲心。我们为什么不对我们最接近的人发起慈悲心呢？亲亲而后及疏啊。你假设说连亲的你都不能起慈悲心，我要救世间，我要度众生，胡说八道，不可能的。慈悲心从眼前人当下事做起。慈悲的逻辑我们都知道，也感觉得到慈悲的好处，但佛法的特别力量在于清楚地告诉你，慈悲有它的逻辑。一旦掌握了它的逻辑，你的慈悲行为立刻变得比较急切而普遍，稳定而有基础，因为它建立在清晰的推理上，在你从事和考验的路上会发现它的真理越来越明显。我们底下念我们也许会说，甚至有点相信慈悲真好，但在实际的行动上却相当不慈悲，带给我们自己和别人的大部分是挫折和悲痛，而不是我们想追求的快乐。我们一直在期待快乐，但我们的行动和感觉几乎都是把我们带到相反的方向。这不是太荒谬的吗？这不就是代表我们对于真正的快乐和获得快乐的方法认知上可能有很严重的错误吗？大家看到没有？大家想开了一点了吧？无论年轻的年老的，无论是在有问题的，或者是这个家里头一切和和气气的，对朋友对一切，我们永远在追求快乐，事实上我们在制造痛苦，不但给自己制造痛苦，也给所有周围的人制造痛苦。这一些的话呢，我们了解了以后就知道了，真正带给人烦恼的，带给自己烦恼的，是自己制造的。你自己不制造的话，别人没法伤害你。伤害自己的，伤害我们最大的是我们自己，不是别人。所以古人有句话，我方他圆，他圆自圆，何爱我方啊。那么在这种情形之下，圆也好，方也好啊，是也好，非也好啊，我们只有一个目的，这个目的就是说我自己快乐，我同时要使每一个人都快乐。你能不能使每一个人都快乐？可以的。我们给人一点点关心，一点点慈悲，一点点爱，就这么一点点。放心哦，不是说这个爱跟慈悲一给就没有了。己欲与人己欲有，己欲为人己欲多。自己给的人越给人家，自己越有。我们自己为别人，己欲为人己欲多，自己更多。所有物质东西给了人，你会少了。我们为别人做的事情，我们也许力量不够了，不是的。慈悲、体、爱这些东西，记得啊，己欲与人，己欲有，你会更多的。己欲为人，己欲多，我们一切都是想为别人，结果你所得的越多。所以这两句话，你们试试。就从慈悲跟爱来着手，你会发现这个是给不完的，这是越给越多的。而这些东西呢，不是求报，它自然的多，自然的有，不是为因果，
不是为求报答，都不是。当我快乐的时候，我希望别人都快乐，看到别人都快乐的时候，我就更快乐。这不是己与人己与友吗？这不是己欲为人己欲多吗？究竟什么能够让我们快乐？精明的自我追寻，千方百计的自私行为，自我保护，诚如大家都知道的，有些时候会让我们变得非常残暴。但事实上正好相反，当你真正看清楚我执 self-grasping 和我爱 self-cherishing， 就会发觉他们是伤害别人更是伤害自己的根源。看到没有？我们曾经想过或做过的每一件坏事，都是因为我们执着一个虚假的自我，以及爱惜那个虚假的自我，使得自我变成生命最亲爱最重要的元素。所有造成恶业的负面思想、情绪、欲望和行动，都是由我执和我爱所产生的。佛教主要的告诉我们去我执。我知怎么样呢？就是说我这个肉体是属于我的，我要把我的肉体保护得很好，好好的滋养它，好好的保护它。除此以外，还有我的精神、我的心情、我的感情，都不能让它受伤害。这样的话，我把我自己保护得很好，事实上你在伤害自己。因为我只顾我自己，我没有顾到别人的想法，我也没有想到就因为我执我伤害到别人，我没有替别人想。所以这样子的话，我们有时候会变得非常的残暴，而自己不以知道。我没有杀人呢，我也没伤人呢，我只是我要我自己快乐呀。但是你不知道，当你要你让你自己快乐，而这个快乐没有顾及到别人的话，结果你伤害到别人，同时受伤害最多最多的是你自己，没占着便宜。所以我执我爱，爱惜自己，这些东西都是把我放在中心，我最重要。所以谁也不能碰到我，谁也不能够伤害到我，事实上他自己在伤害自己。我们能够了解这一点以后，就知道真正找到快乐是我们替别人想，是我们替别人多做一些服务，是我们把自身的利害放在外头，放在旁边。所以老子说，吾之所以有大患者，谓吾有身呢。我们最大的忧患是什么？就是有我身。这个身包括生理的身跟心理的身。我们担当自己的烦恼好重好重啊，我们把天下的烦恼都背在肩上，比我们个人的烦恼轻得多。你看刚刚过世的 Sister Teresa， 这是个观世音菩萨，他自己你看看做了几十年没有人知道这个名字，等到他得了诺贝尔奖了以后，原来这个人从他那么年轻就跑到世界上最需要人爱、最需要人帮助的印度的最穷的地方，多了不起！我们多惭愧。所以印度给他国葬。所以当我们把自己忘记了的话，就是老子所说的，我们这个身体是我们的大患呢。
所以他说无知所以有大患者，为无有身，我若无身何患之有啊。把你的身都搁在别其他人的重要之外，所以他说我若无身，我可以祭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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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